今天的早午餐是鲑鱼蛋炒饭，陶瓷锅又会粘黏了，今天要用不锈钢来炒饭。火开太大了，油变得有点黑。要放饭了，这时候最让我害怕，通常都是这个时候最黏锅了。全程都是用这样的大火在炒饭。炒饭成功了，姐姐和弟弟都说炒饭很好吃，因为这是他们想念已久的炒饭。炒完的锅子长这样，可是很难洗呀。